AI 生成图刚问世时，震惊了很多人。截至目前，使用 AI 产图的人数已经越来越多了。今天就来介绍一个超厉害的 AI 绘图平台 Leonardo AI， 它是被视为能超越 Midjourney 的超强绘图工具。如果你还不知道如何使用这款工具生成你想要的图片，一定要看完今天这支影片。我们会先说明 Leonardo AI 怎么注册，详细介绍使用界面和 AI 绘图的几个小技巧。如果担心使用上的难度，我们在最后也会介绍一个非常简单好上手的 AI 绘图生成器给你。Leonardo AI 怎么注册？ Leonardo AI 的注册方式非常简单，可以利用 Google 账号、Apple 账号、微软账号快速登录，或是输入 email 进行注册。注册后呢，从画面右上角的 Launch App 就可以登录了。刚开始登录需要先填写表单回答问题，填完之后就能进入主要页面。Leonardo AI 界面介绍，在主页面会看到可以使用的工具以及近期其他创作者创作出来的图片。左手边呢是一排工具列表，由上至下的选项分别是目前剩余的 token、社群和个人生成图片资料库、使用工具、API 取得、设定以及常见问题整理。目前 Leonardo AI 是有分免费版和付费版的。免费版每天都会提供150个 token 让我们用来生成图像。如果用完今天的 token 数，那就要等到隔天才能再使用。而我们每次生成图片的时候都会消耗一些点数，有些图片可能只消耗1点，有些图片可能1张就要消耗20点。如果有使用其他 AI 修图功能，也会扣 token。我们点击进入 Community Feed 用户社群中，就可以看到其他用户生成的公开图片。可以依照最热门、最新或点赞数最高来看，也可以按照不同主题的图片做选择。如果看到喜欢的图片，可以点开来看，图片旁边都会附注它是用什么指令生成的。有些图片会出现 Negative Prompt 的栏位，这是指希望哪些东西不要出现在图片上的意思。如果想要用这个模组生成图片看看，也可以直接点击底下的按钮。而在 Personal Feed 的区域中，我们可以看到自己过去的生成记录、追踪的创作者发了哪些图，以及自己点赞收藏的图片。Leonardo AI 操作教学。接下来我们会说明 Leonardo AI 工具中的 AI 文字生成图、手绘即时生成图、图像延伸这3大主要功能。AI Image Generation。如果想要用文字生成图片，可以点进来 AI Image Generation， 在最上方输入你要下的指令，或是复制别人的指令贴上，并到 Fin2 Models 选择想生成的风格。这里面提供很多 Leonardo 官方训练的模型库，包括 3D 动漫或极度逼真的模型。用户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模型去产图，让你的图片风格更接近想象中的样子。最后再按右边的 Generate 就可以生成图片了。在点击生成的按钮上面，可以看到生成一次会被扣几个 token。如果不确定该如何下指令才能生成比较优质的图片，那建议可以使用 AI 提词辅助功能，选择 Prompt Generation， 设定提词的数量，然后输入你的想法，系统就会自动生成3到5个指令供你参考咯。可以直接选用喜欢的，或是再进行修改。那没问题就能按下右侧的生成钮。在生成页面的左手边，可以选择生成图片的数量、图片逼真度、炼金术、魔法提词，能是否公开图片、图片尺寸大小。如果有打开图片逼真钮或把图片的提词程度拉得越高，效果当然就会越好，但花费的 token 数当然也就更高了。Photo Real 主要有2种模式，一种是景深控制，那另一种是 RAW 档模式，它可以帮助你生成比较真实的照片。Alchemy 和 Prompt Magic 这2项功能都是让图片生成结果能更贴合你的指令，帮你改善图片品质。而生成后的图片也可以针对后续做更多处理。点开我们生成的图片，会看到最左边的下载功能，接着是删除背景或更换背景的功能。而 Alchemy Upscaler 可以细部修改你的影像，特别是手跟脸部。如果有使用这2个功能，你可以重整网页后，点开图片左下的选单查看，最后则是删除功能。Real Time Canvas。 Real Time Canvas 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新功能，
它可以让你利用画画画出想要的图案，或者在上传图片后画在图片上，就能及时生成新的图片给你。以实测经验来说，先输入 prompt 再画图，图片会比较符合我们想要生成的结果。左侧的油漆刷就是画笔，拉动底下的滑杆，能调整画笔的粗细。圆圈则是用来调整颜色。那如果想要回到上一步，可以按底下的返回钮，也可以使用橡皮擦功能，擦掉觉得不满意的地方。Creativity Strength 的地方还能让我们调整创意程度，数值越高，代表创意程度也越高。Canvas Editor 的功能非常好用，它可以用超强的 AI 运算能力帮你延展图片。比如说我上传图片中的男性只有上半身，我希望可以让他出现下半身，我只要在提示栏里面输入指令，然后移动画布边框，决定好要延伸画面的哪个部分，Leonardo 就可以帮我生成一张很完整的图片。以上就是 Leonardo 的界面和操作技巧介绍。如果你觉得 Leonardo 的使用门槛太高，那推荐你另一个能快速上手，而且图片品质一样好的网站 GenApp。GenApp 目前提供 AI 文字生成图和图片修复的功能。那它的界面设计非常的简单好懂，你只要输入简单的中文，它就可以自动帮你翻译，还能优化指令内容。在不需要调整什么参数的状况下，一键立即帮你生成精美的图片，比 Leonardo 快了大约1倍。除此之外，它还有多达50多种的文案生成范本可以使用。如果想要发布脸书或 IG 贴文，你只要输入简单的关键字，它就可以马上帮你生成一篇完整的贴文，其中还包含符合主题的图片，真的是非常方便。今天的2个工具连结都已经放在底下的资讯栏了，大家可以点进去试用看看。如果你还想看更多最新 AI 工具使用教学，欢迎按下下方的订阅，开启小铃铛，随时关注我们最新的影片。我们下次见喽，拜拜。